海峡送的礼物，谢谢。啊，都是老朋友在看了，感谢开心安康送的礼物，谢谢。下午茶开始的，对，下午茶点心开始的。皮薄料多的鸡蛋饼啊，肚子饿来一个。一个吃不饱，两个刚刚好。这个是7块的，2层肉。这两个是6块的，1层肉。哇塞，这个别人做的饼基本就这么大嘛，但是别人都是面哦，我们是1层薄薄的皮，里面全部是馅料。还有3分钟这一锅就好了。大家下午好，欢迎直播间的各位大哥大姐。好，燒烤酒，哎，黃 Q， 黃 Q， 好，嗱辣雞食緊，拜拜。今天的天气没有说热得很夸张。日子熱咩嘅？有隻攞雞啊！嗬，攞呢個有隻。好。大家怎么不聊天啊？有点安静哦。感谢睡醒还是困送的礼物，谢谢。加多一个肉，哦，4个肉，2个鸡排。顾客已享受碰一下优惠。試下拎，淨係句威，我試下拎內句威，淨係領回哈。4个肉，2个鸡排，1个巨无霸。好的，看到了。广东揭阳鱼湖仁和工业园，是啊，36度的天，我晚出来1个小时，少做100个饼吧，卖个100多200来个饼就好了。天气太热了，就出来工作2个小时就好了嘛，2个小时挣点工钱就好了，多了没有，但是赚点补贴家用啊。夏天这个月就不要说存很多钱了，刚好够花就好了。哎呀，翻太快了，皮太薄了，这个鸡肉包。
太晚也没什么人，因为到时间点嘛，6点大家回家吃饭了，也没什么人。哦，天老公在。今天做饼的没有那么顺手。nói này kia coi bài这个coi bài，主要是我们在农村嘛，到时间点大家都回家吃饭的，所以说时间一到的话就做再多就不好卖了。我想在商业街什么，大家出来的人比较多，我们这边在乡村村里这边。到点大家都吃饭了，离家里也近哈，摆摊的地方就离家里几10米。鸡蛋饼很多地方都有了，这鸡蛋汉堡，基本很多地方都有卖鸡蛋饼啊。还有1分钟左右就好了。面皮白水烤到金黄色就好了。好，大豆油、花生油、调和油都可以哦。油的话，家里用什么油都行。感谢大家的支持，谢谢。再烤一下，喝口水先。今天带了这么多啊！我这样最后你改我噶？这水能马上就办呀？今天看吃不到。还差一点点火候啊！好来，加辣油。等一下，听到。感谢夏季的关注，谢谢。过来抓，哇，小天气，过来抓。然后嘴在架子啊，这。这个。来，辣雞6個。自己食緊嘅，講真先。哦。再烤一下。
雞啊，分期收款16元。好呗，牛雞咯，試雞醬我，世界放椒落嘅，牛雞咯嚇，誒，世界鹽加燒烤醬。我聽下，係。分期收款而家直辣雞都冇晒20裝啦。你話講咩咧？成你可能我們拿來過來了，我睇，還不啊，你我們那可能了，肉可能賣完了這個是。成個班啦，住攞咩成個班啦？嘅三個字啦，三個四個字，你知攞咩？係有副嚟㗎。哦，聽日喺拍包開。哦，整咁啱啱。係食個豬包。哦，我聽日要裝下小小蛋，然後聽日佢哋呢個拍包。係有熟撈。10 lắc ya 10 lắc ya dẹp lắc 10 lắc ya dẹp lắc xa thôi có 4個16加7加1030那個其實都學到邊有食料啊，好食料啊！哇，好平luôn đó。哎，一路呢隻夾埋落口啊！你影響我嗌到你食料啊！就把羊香牛肝，我睇下成個嚇，羊香，聽波就試下拎隻龜拜吧，不牛肝唔啦，好未啊？成，不明住按住成個，係就跑咗咯跑，成龜拜嚟開隻拎啊，龜拜咯，聽日喺拍咯。分期收款1元。明嘛？你就裝呢個，有隻裝就係裝，有隻就冇辦法龜拜㗎，先拎。聽啊，成龜巴人啊，裝呢個嚟。聽啊，喺拍包，成龜巴啊，你菜咗啲啊。拿龜巴啊！你坐聽日啦，拿龜巴裝好咗未？好 ，OK， 咩嚟咩嚟？識未嚟？慢慢識咗佢嘛。分期收款5元。龜巴有陣間我，一攞一裝啲咁名就一隻，直係影上攞龜巴先你裝咩嚟？你坐播影就聽啊，你知道咩？係啊，真係叫我辦我龜巴先你。
微信收款10元。拿块块钱嘞，拿去。黑屏的不会啊。啊，块块就拎聽啊。好。好。放叫好。你拍吧哈。10巨无霸的料超多的。食間嗬，食塊班，食塊班，你聽落塊班。我有做車路面，我唔敢做。我有時聽嘅行星就啦，我呢個是我有入落誒，嗰兩邊就冇個做。車路面我冇睇話明咩啊，車路面會做，後期唔敢做，唔敢做。有時做唔嚟。一直直嘅聽攞，拿塊板，重複拿塊板。巨無霸的料超多，感謝大家的支持，謝謝。感謝支持哈。好，这蛋烤好了，先把蛋烤熟先。我在热上卡生條，因為啊條只邊啊就直位卡了，因啦。哎，第二就來裝邊，係嘛熱，明日愛裝條只邊啊就到我邊直位卡了，因啦那個夾邊那個一直卡生。做輔助嘛了。平時攞就人係為咗經濟啊，咩人係能拎卡出去就啦，哎呀。訂單來了吼。啲齋咗嘢啦，好吧。有幾耐字嚟搭風箏？你坐聽啊，嗰班就拎聽啦。我拜拜，我自己落嚟個。微信收款10元。生意还可以啊，又没货了，多快点。鸡蛋有加点配料，所以说有的时候会掉出来，大家见谅一下。当初打一个蛋就比较好看，鸡蛋有加这些料的话，它偶尔会有一点掉出来哦。就是这个炉子有时候上面掉这一点菜看起来没有那么好看，要给它调料调出来哈，不然的话它会烤焦的，就是多了一个步骤。感谢支持，感谢支持，感谢李哥第2次光顾。
冇好，幾冇好，幾回多啲。冇嘅咩冇咩好啊？呢度我波頭，嘅咩攞2左右差唔多呢。摸啲確定摸啲條摸啲弄好啦。我依家嘅吹波頭咧，好做。都唔渣咯，掛啫㗎。你個行星樓依家就啲啊。叫啊！我做咩冇人台？做咩3點？做咩行？嗰啲人係12點啊，10點我就後退照話了。都少咯。你坐就聽㗎啦，嗰班就明聽啦。係至攞咩？力球停至攞咩嘅90字左右啦，計過90字。买了4、5次了啊！哦，因为有在直播间说有第2次印象，以前没有买巨无霸哦。拜拜，仲要10杯雞。哦，知道咩？你撈啊，時陣你打嘅計過字差唔多。对，巨无霸吃起来比较爽，肉也多哈。好，是一张2个肉6个鸡排。老顾客才知道有巨无霸。因为肉比较多，现在的肉也调的比较好吃一点。4块钱一个，像我们这个猪肉馅的4块钱一个，加多1层肉加多1块钱，这样1层肉就是加1块钱，不加肉的饼就3块钱，加2层肉就是5块钱，可以上下2层加肉，但是就是5块钱一个。肉的要等一下，等5分钟。鸡排就不用等了，鸡排还有3个。這6個龜拜是那個叮當。稍等一下，就聽日啦，嘅計字差唔多啦。哦。食個豆汁班。有熟嘅即係換出點鐘，咪3點6點我就熟嘅3點掛4點才開始。微信收款5元。两个，鸡排的鸡吗？要鸡排猪肉，猪肉要等，鸡排就不用等。这种和这种，这种就是鸡排。多少钱？鸡排5块，猪肉4块。要猪肉。那稍微等一下几分钟。那你来过来拿。好，2个哦。要烧烤还是番茄酱？要不要辣椒？不要。那就2个烧烤酱，猪肉的，几分钟就好哈。来过来拿。好。微信收款8元。鸡排就不用的。啊？鸡排都不用的。猪肉要等几分钟？嗱，呢眼好嘅，掛空蒸就呵。肉的，大家都吃肉的。等下过来都2个2个的。猪肉经典口味嘛，其实你单独做一个鲜肉口味就够了，真的。有一个镇店之饼就是猪肉口味啊。
比如说我们专门做一个肉的也可以啊。面皮很薄，这个肉熟得很快的，放心啊，因为炉子温度很高，200多度的高温，然后油多火大，一下就熟了。拜拜，明天啦。好。小烤讲话。这个饼做了10年了。欢喜收看5元。皮薄的熟得快，皮厚的就要烤久一点啊。现在还没熟，我还要再烤啊，还没有那么早熟，还有几分钟才能烤熟啊。不是说你这个放下去就熟，不可能。鸡排是先炸熟的哈，我们这一片鸡排是里面，像现在我们加的这个鸡排就是直接可以吃的，已经是炸熟了啊。像我们鸡排口味的鸡排是先炸熟的鸡排。我在家先把鸡排炸熟了，然后再加进去的，就是把这个面皮烤熟了，这个饼就好了。鸡排的它会熟的比较快一点点。再加做牛肉牛肉成本太高了，牛肉1斤牛肉50块钱，还做10个饼，10来个饼，卖8块钱都没得挣。要么就做好一点的牛肉啊，牛肉和猪肉差不了太多了，相差1倍多的价格。还是吃那个猪肉比较划算一点。5锅就好了，我觉得4锅也行。就这种天气，下午出来做个4炉就回家，做个1个多2个小时下班。天气太热，那个人哈，出来都整个身体都被那个烘得很烫，久了身体还是不太好。虽然水有多喝，但是下午出来有200-300块钱，300块钱左右赚就可以了，要求不高啊，能挣个200-300-400、200-300-400-500就可以了。哎呀，说有挣个150也行了。每天的生活开销，小孩上学啊。奶粉钱能赚得够就好了，不要亏钱就可以了。